前有魅魔烧冰箱，后有三腿女野人。现在游戏厂商的XP都这么奇怪的吗？和其他挥舞着大棒的糙汉不同，这个长着3条腿的女野人性格十分胆小，见人就跑。但如果你和她熟了之后，她偶尔会躲在树后悄悄看你，还会给你送上精心准备的蓝莓，然后就羞答答的跑了。哎，这就是恋爱的感觉吗？瞧她这人畜无害的样子，是不是以为她只是个花瓶？哎，格局小了，可千万别小看人家的战斗力。她不仅自带三脚架，能无后座射击，还能扛着 AK 打手枪，就这反差感，谁看了不迷惑？那还救啥富豪？攻略女野人不是更有挑战性吗？对了，跟冰箱姐姐说一句，今晚我就不回去睡了哈。现在没有你们怎么活呀？现在。